2024年的春晚，我有疑问，请相关人员出来解答。啊，你们想干什么？第一，对你们2024年这个东西，我有疑问，为什么其他字体不一样？啊，为什么其他字体不一样？而偏偏把中间这个放大，啊，有红点，想干什么？啊，第二点疑问，就是你们的春字，啊，这个春字是中国的字体还是日本的字体？这是我想弄明白的。而且我查了相关资料，啊，我查了相关资料，在这个地方，我查的相关资料，我们内地的春是这个春，它不出点，我们台湾的春是这个春，它也不出点，我们香港的春它是这个春，它也不出点，包括韩国的春它也不出点，啊，它也不出点，就是日本的这个春它出了点，啊，它出了点。好，请你们相关人员出来解释，啊，为什么会这样，啊，为什么会这样，啊，请你们相关人给一个明确的解释，你们想干什么，啊，我们你们的标题我们也看了，这个是我们中国人的汉字，这个是我们中国人的汉字，这个是你们日本人的汉字，而我们的标题当中这个春字啊，就跟日本的一模一样，一模一样啊，我想请问你们怎么解释啊，你们怎么解释，而且2024这个圈还像你们日本国旗，而且其他字体明明都差不多的，但是为什么这个字体突然啊不一样，这是我的疑问啊，请你们相关部门给解释，而且全国各地出现了这种情况，白底儿黑边，请你们解释啊，这是韩国日本的过节的东西，而不是中国的。还有这个字体龙形啊，达达，我听他们的解释说这应该是清朝的字典，也就是说我们过的是2024年的春节，你却让我们用大清朝的字典，你想干什么？是不是寓意说我们到达了清朝末年？嗯，是不是到达我们大清朝了？是这意思吗？而且你们的字体极其可恨啊，极其可恨，龙一个，两个，三个，四个，五个，六个，七个，七龙，你们是欺负我们龙种吗？七龙，然后同样一个龙，两个龙，在于大部分的人的认知当中都会认为这是龙，这也是龙，这也是龙，所以说呢就是三个龙，三个龙，但是呢这三个龙呢又同时叫龙啊，同时叫龙，龙，好，一个龙，两个龙，三个龙，四个龙，五个龙，六个龙，七个龙，一个龙，两个龙，三个龙，这三个龙同时叫龙，数字七三一，这是什么意思呢？啊，请你们解释啊，请你们解释到底是什么意思啊。还有不轻快呀，哎，这才一个月看到了，像那个像吉普周深这个问题，我们很多年没有出现过这种情况啊，而且周深专门做了这么一个动作，而且同样是白底，请问这是巧合吗？嗯，刚才如果认为我说的这个是巧合，请问那个春字是不是巧合呢？嗯，对吗？那个龙字又是怎么回事呢？请你们解答，龙字又是怎么回事呢？嗯，有的网友调侃说又学到新词了，哼，是无知还是怎么样，还是你们故意设置的这些东西啊？你们想干什么，想做什么？这就是我作为中华人民共和国公民的疑问。于杰，不造谣，不传谣，不信谣，有事实基础进行个人吞论，个人质疑啊，没有违法啊，请你们有关部门出来解释这个字啊。如果其他方面都是质疑，那这就是证据，请你们解释，我们中国人
不是好欺负的啊，我们中国人不是好欺负的，懂吗？别想欺负我们中国人，记住了，台湾是中国的，香港是中国的，澳门是中国的，钓鱼岛是中国的啊，中国更是中国的，而不是你们日本的。你们想干什么？